不是，请请，对，哦，看这班的标兵，好像是在迎接我哦。这是方言的哦，平公主，你东霸天的名号，啥人不知，啥人不晓？哎，媒人婆啊，阮少爷办过你的代志，办好未？这都都要要讲你，免，我家己来讲。钱老爷，先叫恁查某囝到我厝来递一下银嘞。黄公主，不知小女何处去得罪了公主，老汉才先给你赔一个礼。哎，只是递一下银嘞。啰嗦哦，啰嗦。啰嗦，啰嗦。回来，收回来。没事。我把你要大一点。啰嗦。啰嗦，只是记一下名字。不要在空中说，不要在空中说啊！啰嗦回来了哈，小拽，只是记一下名字啊。讲遐尔那侪话，慢一点说，不要一直急急的说，不急，你有时间。啰嗦开始。啰嗦，只是记一下名字，那遐侪话。公主，公主，你有要紧无？想